在邮件菜单中点击新建工程选项，在新建工程对话框中输入工程名称，点击选项按钮，选择默认工程属性选项。在对话框的右边，您可以选择所使用的图符大小，您还可以选择所使用的标题栏格式。标题栏格式是以模板文件的形式保存的，您可以方便的在列表中选取。点击确定按钮，将新建的工程保存到所选的位置。在空白处单击鼠标右键来新建一张图纸，设置图纸集、安装区、安装点，选择图纸的类型为原理图。在这里输入图纸内容描述，点击确定按钮，创建新图纸。双击创建的新图纸进入绘图界面，点击绘制三象限图标绘制主回路。当垂直线与水平线相交时，软件会自动绘制焦点。点击按名称插入元件图标，输入元件的名称，软件会从图形库中检索到元件。在右边的窗口，您可以看到元件的图形信息。选择一个端路器，定义元件 ID Q1，点击查找按钮，双击鼠标左键，为元件选择一个型号，点击确定按钮，为插入的元件选择一个位置，接着绘制接触器的主触点，采用默认的元件编号，绘制电动机，定义元件 ID 号 M1， 为其选择一个元件型号。对于电机，我们可以定义一些属性，也就是对它的技术参数做进一步描述，如转速、电压、功率等。这样一个回路就很方便准确的绘制完成了。下面的回路都是相似的，软件提供了复制的功能。请框选所需要拷贝的对象，使用拷贝命令复制3条回路。在复制回路的时候，软件可以自动指定元件 ID 号。因为电动机位于另一厂房，软件用逻辑方框来表示不同位置的元件。绘制逻辑方框，为位置代号文字选择一个位置，指定位置代号。可以看到方框内元件的位置代号已和方框的位置代号一样了。放置第一排端子 X1， 选定端子型号，选择多次放置。利用软件的多次放置功能，可以同时放置多个端子，而且端子编号可以自动的递增。用同样的操作放置第2排端子 TB1， 该端子位于电动机所在厂房。对于不同安装位置之间的连接，通常用电缆来连接2排端子。放置电缆符号，定义电缆的编号，在这里选择电缆型号，例如选择一根3芯电缆，定义连接点的信息，在这里可以对电缆做一些描述，如电缆的长度等信息。点击确定，放置好4根电缆。接下来自动生成电缆连线图。新建一张图纸，选择图纸类型为接线图，输入图纸内容描述信息，进入图纸绘制界面，放置电缆符号，元件的编号为 W1， 这是我们在第1张图纸中定义的电缆。
选择确定按钮，接受相关参数。用同样的方法依次放置 W2、W3、W4 这3根电缆。所有的电缆都放置后，选择电气线菜单中的更新连接线图功能，在弹出的窗口中选择所需要更新的图纸，点击确定按钮，软件会自动的从数据库中读取相应的连接信息，并显示在相应的位置，完成电缆连接线图的绘制。选择导航功能，选中 W2 电缆，则软件会自动的打开该电缆所在的原理图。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所有连接信息都正确无误。保存图纸。接下来绘制控制回路，新建一张原理图，输入图纸描述信息，点击确定进入绘图界面，选择绘制多线命令，绘制4条控制回路，放置一个接触器的线圈 K1，点击查找，为其指定型号，给定元件编号为 K1，可以对线圈功能做一些文字描述。选择复制命令，依次放置线圈 K2、K3、K4。在拷贝的时候，软件自动的更新了元件的编号。切换到第1张图纸，将4个回路中接触器主触点的编号依次改为 K1。